天晴了，不过还是有点薄薄的雾。这边太阳有点跃跃欲试，想探出头来。把车挪了个地方，放到这个卫生间门口来了。啊，这卫生间离得很近。刚才给车里把水加满了，然后再把车开回去。因为这旁边放了这么一个农用3轮车，工程车不太好看，我给它挪个地方。哦，这车里一晚上呀，就让这几个小家伙给我搞的啊！这猫砂，刚才把猫砂盆端出来了，我要打扫卫生了。每天的工作就是打扫。Lucky， 你要下去吗？想不想出去啊？想不想出去啊？坐下，我跟你说话，快坐下，我跟你说话。那你自己下去玩好不好？自己下去玩啊。妈在车里打扫卫生，好不好？然后一会儿我一叫你，你就回来啊。我Lucky最听话了。这个门得先给它开开，让这踏板先出来，不然Lucky容易把那踏板给踩坏。好了，去吧，自己去玩啊！一会儿我一叫你，你就回来，听到没有？啊，自己去吧，自己去，我不陪你。咋了？你非要让我陪你？非要我陪你吗？哎呀，我要干活。啊，自己去啊！你在外面玩吗？在外面玩会儿。我还没收拾完呢，你就回来了。我要打扫卫生啊！不准叫，不准叫！哎呀，今天天晴了，看看这小乡村。来，下来吧。嘿。走，咱们去那边山里头转转。这会儿也没有人，早上过来了几个人，我就没敢下车，尽量不要跟人接触。啊，这边山里头，哦，远处还有小房子。走 ，Lucky， 我们去走走。Lucky， 走啊，快走了。这是一片荷花池，但是现在天凉了，荷花都已经凋谢了。上面这是一些民宿，现在也没有什么人了。你看，这周围真的是一个人都没有。这个地方就在我停车的旁边，我的车就在那儿停着。我们顺着这条小路去山里面逛逛。他到了这样的环境里面可开心了，无拘无束，也没有人，地方又开阔，景色又好，空气也好。昨天有朋友说住在这样的地方可以延年益寿，其实我也是这样认为的。我这2天犯懒了，
待在车上，衣服也不换，脸也不洗，头也不梳，就一直在车上窝着。这会儿下来，呼吸一下新鲜空气，然后带着 Lucky 去溜一圈。Lucky， 这儿有个小亭子，你看那有个小亭子，好漂亮，是不是？这山间小路，前面这好像是一个池塘，这原来应该是可以钓鱼的。看，最近呢，我都会生活在这片山谷里。说是山谷，其实它旁边是有一个古镇的。那古镇里面，人不多，但还是有人，所以我尽量也不到那边去，我就往山谷这边走一走吧。天天带着 Lucky 过来溜一溜，也挺好的。那看，这是一片池塘，有没有湖光山色的感觉？去，自己往前走。这有一栋房子，从外面看好像是新盖的，咱们去里面参观一下。先去看看这门有没有关着。啊，这叫什么武西民工作室。啊，这是人家自己给自己盖了这么一个房子，在这青山绿水中间盖了这么一个房子。武西民西安美术学院当代水墨工作室副教授。啊，哎，这门还开着，这好像是新装修的，里面也没打扫。哦，这有一个小阳台。哎呀，这房子多美呀！啊，一出来就是这么像画一样的环境，啊，真会享受。Lucky， 这好不好呀？这地方好不好？啊，喜不喜欢这儿呀？太美好了。我们再进里面去参观一下。这应该是，如果在家里面的话，这应该就是一间主卧。主卧外面，看，这是凋谢的荷花啊！如果夏天住在这儿，窗户外面就是一片荷塘。躺在床上就可以看荷塘月色，啊，太美好了！这房间还挺大呀，有20个平方。这是什么呢？哦，这儿应该是卫生间，这有下水。这还是一个卫生间，这是粮食。啊，这房子多好！
趁着没有人参观了一下。走吧 ，Lucky， 咱们走。走。哎呀，这地方好不好呀 ，Lucky？ 太美好了，是不是？太美好了，住在这儿那绝对延年益寿啊！这还有一个房子，这对门这不知道是谁的工作室，也没有人，现在都是空着的。哦，今天稍微有点冷，这小风一吹，还凉凉的。咱们再去这个房子里参观一下，看吧，这也是一个工作室，冯明生工作室，美术学博士，中国美术家协会会员，现任陕西师范大学美术学院院长。不过这个门好像是关着的。哦，算了，还是不去了。你说这学艺术的人，这真是会选地方啊！这地方盖了2间这样的工作室，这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两人还住对门前面还有一个。昨天晚上看，我好像看见前面的这个，就是这个，我面前的这个，就这个，昨天晚上里面亮灯了。啊，这些人真会享受啊！我喜欢这儿，真的特别喜欢这儿。这边还有一个房子，这个好不好看？然后我现在是在古镇的，哎呀，我也分不清东西南北了，到这儿没有方向感，反正是离古镇是个反方向，因为古镇那边还是有人嘛，所以我尽量就不去有人的地方。你看这一片整个这一片都没有人，整个都没有人，所以说很安全，别人也安全，我也安全，狗也安全。Lucky， 咱们回家吧，肚肚饿了，要做饭吃。